这盘好像磨损不太正常，爆汤。啥盘磨损不太正常？那可能性不大啊。这不是你这是不锐波片，更不可能了，跟那也没有关系，一点问题没有。你这是没光刹车盘，光刹车盘就好了。喂，啊，在家？有是有，但是那个老显示来不了。啊，别完成就好了。啊，好了 ，OK 了。啊，走吧。妈，这怎么意思啊？败家吗？这不？啊，我看看怎么了。我给你看看，给你号号脉。大哥，你打一下我看看。哎呀妈！哎妈，这怎么回事儿？这不欺负你吗？你这个得看一下啊，这个车有个问题，什么问题？在这个大灯下边有一个电脑盒，这个电脑盒容易进水，它一进水它就犯这个毛病。跟你讲，这样就好了。你得用玄学解决它，是吧？好，到你过去给你测呀。啊！我的天哪，这咋整？你说我看嘛咋整？还是有啥办法？全是海水，就不用看了，这赶紧直接你空调修完之后直接开回去，让张哥嘎个汗吧，没别的办法。兄弟，你这个可能够呛了，我觉着。这个我说不算啊，我先给你冲上，不给你打爆了，不少了，赶紧走吧。对，赶紧走吧。对，这个3个已经不少了。哎呦，你这也够辛苦的呀。没事，慢点。这过来的时候，你打下我就好了。这是修不好的克鲁兹，首先皮带轮完了啊，听劲儿响这个哈，来，咱俩试一下，就这是不是感觉噔对对不对？好了 ，OK 了，回家。一会儿还有别的事情。啊，你这快，一会儿就搞定。Hello， 能试不？啊，我的个妈！这他妈我头一年，我干这些年我头一回遇着。你们得有个人跟我走啊！哎，你一个人也不跟我也不行啊，我往外开也不好啊。对，这个变速箱什么还可以，车况也行。价格这方面这东西我们参与不了，但是我能告诉你什么，就车况啦，有没有潜在的问题啦啊，这种怎么知道是18个油？加了跑100公里，加了141块钱油。我先试一圈，完后我拿电脑啊，你看一下。差点凉，现在没有凉了。你看我一加油门它就凉了，看着吗？一个是缺少负凉，再就是可能是空调的散热不好。你就看那个升档转速，将近3000转才能升，你就说它能不能不费油？一点问题都没有，数值完全正确。我就看一下尾气，一点户都没有，不用看，赶紧回家吧。呀，哎，这不响了。你这不房间条响吗？听说一点问题没有。这轮完了。这轮不行了，这轮再不换以后就爆死了。这轮完蛋了，得换。跟车主说一声，让他换一下。小事，看一下，看什么问题，先给你检测一下。大姐，你的1键2阀问题，就是废气再循环系统出现了故障。不用猜，这玩意儿换快，大概半个小时左右就换完了。怎么样，大哥？咱这忙不是？忙。对呀。Hello。干完了怎么没人结账？哎呀，打电话啊。不接没事儿，你是 VIP。你好，怎么了？想做个保养，完了再检查一下。3年了，人就换过机油，没做过其他检查，啥也没检查。完了跑了多少公里？现在9万多了，好像10万。变速箱油什么都没换过？这今天有点啥毛病啊？啊，上高速提速就感觉空调打的没有劲儿。没有这些，你2000来转啊，80、100，有时能到120啊。啊，你就是车没劲儿。我兄弟他那车宝马，我就这么事儿，他让我他说你上那个蒙达那，你让他给你弄一下。妈，你这趟下来得2小时啊，那你就抽时间来吧。然后我到时候给你做这个正常保养之后你就好了。OK， 走吧。他推荐你来肯定是有原因的啊。慢点啊。怎么了，谷哥？就在这个位置哈啊，有个声，什么声？现在没有了，就像一个杠。这不用看了，大哥，这肯定是没有问题的了。应该是仪表台里边这个空调范板电机坏了，它不会有其他的声音的。你这个范板电机年头多了，它里边那个板轴上面有灰尘，或者说它拉不动，拉不动啊，它的范板说它的增笨，完就它就蹦过去了，它就没有声了。暂时它不耽误用。哎，你好，怎么了？你开上来，大哥啊，不能在大道上整，你往最前面就崴过来了。不对，你这是哪地有漏的地方？这个车呀，它有的时候跑的过程当中，它前面那个冷凝器啊，有的时候有那石子可能会崩漏。好，你稍等片刻哈，大哥，我把这个看完。这空调温度一点问题没有，6度。这底下插头啊，嘚逼了，操，嘚逼了，嘚逼了。给我买水哈。
待会儿就去，大哥。这混动我跟你说，还是蛮棒的。来的时候都开不了，只剩一个偶数档。现在看看，恢复年轻的样子。回家交车了。啊，那是你父亲啊？这个位置，看着没？现在都已经坏掉了，在这儿，这问题就在这儿。看着吗？啊，那把手是吧？这个把手是吧？这个没上呀，换一个，换个，这玩意儿你用原厂的，副厂用不住。我让他发一个，吃面，记下发货来。怎么了？去年别看锈，我现在挂到上档了，嘚儿它掉，它就不开了。来，给我来。你这不是变速箱坏了啊？你这是传动轴坏了啊！对，传动轴用了。你还知道？你挂地档，刹车踩一点。哎呦妈！你看这，你看这个秋龙，我的个妈呀！这里边全是水，我的天哪！行了，不用了，好了 ，OK 了。不出意外情况下是2天活。咋的了？下车的时候感觉车有点抖。走，咱俩试一下。开不就好？我哪门这么没有？是不是这感觉？你看啊，好了 ，OK 了，我知道怎么事儿，小问题。他能换刹车配换。好，没问题。这四轮刹盘不行了，再逛一道。是，马上7点了，好下班了。检查一下车都锁没锁好，还有多少台车没修？这个干没干啊？这么些，后边还有一堆啊。忙碌的一天啊，终于结束了啊！这个白天很忙啊，看不到消息的，回复不及时的哈，直接给我打电话就完事了啊。这个卫生也收拾完了啊。这个视频很长，拍摄不易，观看更不易啊，给个关注。